2024年的诺贝尔文学奖昨天公布，是由南韩女性作家韩江获奖，而她也是第二位韩国籍诺贝尔奖的得主。韩国作家韩江获颁2024年诺贝尔文学奖，瑞典学院称赞他的作品直面历史创伤，凸显人类生命的脆弱，是强烈又具有诗意的散文。韩江成为诺贝尔文学奖第121位得主，也是史上第18位摘下桂冠的女性作家。韩江是1970年出生在南韩光州市，后来跟着家人搬到首尔。他的父亲也是知名小说家。韩江不只是作家，还涉猎音乐和艺术，这些专长也反映在他的文学创作中。公视新闻陈世彤编译。